好开心，开心。我不觉得都在赌啊，你赌了那轮号，你有看到你就送一颗人头加加进去。开心就好。哦，他为什么要用 QQ 一二三？随便，没什么意思。QQ 一二三，哦，人来了。所以现在换了 ID PCS King PCS Princess PCS Joey PCS 啊 PCS Joey 那 PCS Joey PCS 多法为什么 Princess 啊为什么 Princess Princess 是优家啊哦说了说了 PCS Prince Prince 啊有他的他的别那边支持 PCS Prince PCS Prince 不知道是女生的什么 QQ 幺三真的光彩。龙探 QQ 幺三，龙探 QQ 幺三，三年了吧？运气都不好，这个运气都不好。对啊，一上不了。阿姨一不上，你晓得？对啊，一上很好，很好。对，阿姨知道。他喜欢阿姨，阿姨。阿姨。啊，所以一天男交情书。换个 ID 是阿姨，送的名字。双发的。是高地塔上这边的话，阿志开启了一个大绝，这边 River 也是顶了上去之后，哈纳比一个闪现运，后续还是有 Unify 拿到了 Killing Spree。这样有神偷吗？有神偷吗？来看一下，这里是有大绝的，阿志也靠了过来，他们知道这一波如果不打就完全没有机会。这边电子链到，好痛，套上之后还有来自我点燃电子技能，电燃的一个搭配，完其实蛮一面倒的。这边的话，后续跟上的是巴德一个控制，好一点扫出了大绝斩杀的效果，哈纳比 Double Kill。终于有镜头了！哇！哇 ，nice nice， 12-0，可以可以可以，差不多 perfect game， 啊，这是 perfect game 吗？对，但是给他了，给出一塔出二塔，就有点可惜了。但是如果没掉塔的，打 AHQ 有信心吗？有，真的吗？你觉得空越长吗？不是。你还是有面子之战。能挣回面子吗？哈比。希望能挣回，希望，但我会尽力。我检查一下，你今天眼睛是正的还是歪的？是正的。现在不太会戴歪了，这就是我，真的是有点怪。可是人家跟你说歪的才会赢呢。没有不一样好不好？今天我打的可是 LNS 把 PCS 第一上路超新星，所以你要用眼睛正的打他们，这才是我真正的实力。是顶到最后两个人之后，目标是中三个，又被链子给链到。这旁边的话 ，Udibo 已经倒下，虽然说伊泽拉开启一个脸色盲的一个大绝，不过开启这样的盘合，在前面多拖一点时间，没有办法存活。新闻塔虎来到上半部 ，Zip 选择直接开战，开启了一个大绝地球上头。燃烧魂术反身一撞撞在 Zip 身上，说明炫不控制到了对方的一个 AD。没有人选择后续的跟上之后，旁边 KD 来到了是队伍的一个正中间，扫出一个单步，但是伤害好像不太够。River 来到后排，跑不起了自己的一个复活甲，给塔隆自己队友更多的输出空间。再起来一个圣诞登场，又控制住了一个挖口，挖口交出的闪现还在持续做追击，但是旁边还有一个幻影锁链。Unify 的位置是在最侧边。对哇，那在塔下还想要做防守的 Ziv 也是直接被塔隆的队员给融化。那是个非常绝望的 Uniboy， 也没有办法帮助队伍做更多的事情。我们要恭喜塔隆 eSport， 开始，开始，是 Kenny， 一波哦，就啊，就啊，基本就啊，基本就啊 ，nice， 哇，你打得好好，哈比，运气不错，运气运气，运气运气，我们有运气队吗？对，运气好，运气运气队，七个金就是现在在拍东西的，就是气了，知道吗？对，就是你气了，我也不知道，我想搞啥，香港教我的，心情太有意思了。心情解释不了，解释不了，解释不了，太复杂了。这波的话，塔隆是遭到了一个包夹，乌杰兵是直接挡到，不过下方的话想要来抓 Candy，
哇，这个空套王第一次退回来之后，再一个召唤魂就撞到了是新世界旁边，还有一个翻山过来，并出了新世界一个惊人，而且 Raven 也没有办法打这一波的团战，一起来就是遭到秒杀。上面那个熊一个辅助在扛三个人哎。卡纳比跟对手还在进行来回的一个摇摆，这边的话先逼掉的是 Epic 的一个惊人，这边一起来之后交出了这闪现，不过还有一个护杀瞬身，旁边来自 Unify 的一个普攻已经 Rampage， 没有双塔倒掉了之后 ，Raven 非常努力踏到了对方四个人中间，不过一起来遭到出 Raven 闪现跟女王之怒搭配上去 Unify 一个伤害 Triple Kill， 快，人家要用了，谁？好了好了。哎，火龙果啊，厉害啊！